现在这旁边很多人要买鱼，在等着鱼。吃来了，我们看下去吧。吃来了，全部都是野生鱼啊！这是从下面江里带上来的。我先抢鱼。帮下忙啊！这。天津爱我，他爱我。这全部是野生鱼，很抢手的。因为现在猪价格比较贵，所以这东西很抢手。你不帮我带红菜的，他那个手机在那个锅里边，还有那个的呢，随便你。你要要多点，我就吃多点。你放了打呀？你打鱼多少？我没得，没打菜，还有十把斤呢。我老是几十斤。十斤。这条鱼十二斤。没得多少呀？你十二斤呐？这二十斤。我这大了二十斤。二十一斤。二十一斤，现在开始杀鱼了。现在这个是十五。整条是十二块钱一斤，反的是十五一斤啊。不能有三斤。好多四十五哈。天朝天津爱我们。他给我打你把他卖了那几条鱼已经被别人订走了，然后这几条也是给别人留着的。幺八八九七十五。看看这边啊，都是野生鱼，我们看一下。我的，你先打啥吧，俺妈家是先打。那就够再够了。漂亮哈，娘人。这蛮牛多些。看开机，剩下两个鱼头的，这基本上能确定百分之百能卖完了，其他的全部已经被人订走了。嗨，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来桥洞下面钓下鱼啊，这个船是渔民大哥的，他今天把船借给我了。然后这里面是虾米啊，不过今天这个虾米全部死掉了，是花十二块钱买的菜库啊。是这个东西啊，我再用这个打窝。好啊，从这丢下去打窝啊，用绳子绑着，慢慢沉下去。现在菜库丢下去了啊，就静静的等待一下。好，这个鱼竿准备好了啊，全部绑到这个上面了，看一下，
两个小鱼竿啊，这个，活着。现在等鱼上钩了啊。半天了都没鱼啊，全部收了啊，准备换位置去了，这地方没鱼。上次渔民大哥说这边有人经常钓20斤30斤翘嘴，他就叫我下来钓，然后的话刚刚我一个人钓的话没找对位置啊，现在渔民大哥带我过来找了经常钓鱼经常有鱼这个位置啊，看就这里。那刚刚那个菜库好像不管用啊，看一下那个菜库不管用，现在换了这个东西，五谷杂粮，这个杂粮。还有这个，等一下这个也打窝了，这个也要丢下去了。看这个丢下去啊，先把全部就位了啊。渔民大哥搞到一条啊，看一下。挂的是俺哥这里。你看，挂在屁眼上面。打他了。我们快收摊的时候，搞到一条。那搞到。哎呀，又哎呦！这，咱们就搁这啊。哎呦，多加上！嗯，嘎他！你说什么嘎的？突然底下没钱吗？就第二不空，就刚要干底。看这个。还要干底吧？怎么会干底？钓一下啊！我今天来这钓了一个下午都没钓到鱼，还有渔民大哥来了还钓到一两条。鱼都让你吃完。今天和渔民大哥去放网啊，放两块网啊，一共是900米。放到一半没油了，加点油。先排一下空气啊。好的。太脏了。我油门的卡死了呗，我这样没那个呗。最后一块碗放好了啊！嗨，朋友们，大家早上好，现在是早上的8点钟啊。我们今天选在白天收网啊。这个大浪过来了啊，刚有一个快艇，这个浪很大吧。现在天气冷了，那个鱼都不活动了。收到600米的渔网，一条鱼都没搞到。渔民大哥说明天来收。渔民大哥还搞了几十斤啊？朋友们肯定会好奇，今天为什么渔民大哥换船了啊？你看那边，他那个船停那边了，他那个渔网卡在下面石头上面了，用船拖了拖不动。干两条船吧。搞了两艘船都拖都没拖动啊，这是10多斤一条条的，看到没有？鱼都很肥啊。一下这边的，哦，对，是从底开始收哦。看一下，红桥，看到没有？下面还有一条白的。第二个红桥，
啊，火起来，你看没有？那挖，那多少？他们挖，挖门口嘛，两个不加。嗯，好了，好了啊。我们车道啊，也不打一条啊。对吧？看几条？你先给我们干了嘛？一条两条嘛？挂一条。哇，发出来！下面好多条，下面又是一条。没敲啊，搞到了。没动啊，看一下，都是你们大姑的哦。送啊，不然送的呢？哪来送？敲没敲嘴哦？还有一条翘嘴啊，这排了几条？车道的，还有吧？你不是四条吗？三条，连中三条。没有，那应该没上多久。看，翘嘴啊，总来这家。好，松开了，那进来定型了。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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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嗯，干什么尿吧？啊，掉了一两毛钱。别动，别动，加回去了啊。好。还动什么？哎呀，哎，配合一点，配合一点。抓鱼，哎呦，爆皮了！过来，好，这才是爆货啊！摆好了啊！没得吧？就打不了，你先搞起来啦！看，江鱼，你看，浪来了啊！看一看，这个来了大浪的话，这鱼是备受摧残啊。今天渔民大哥是满月的心情啊。你看这个，整整齐齐的，这个看到没？站着，嗨，好家伙嘛！嗯，整整齐齐的。嘛，四五六六条，六条，然后这里有几条？六条，然后这里是，中间两条吧？八条，八条鱼，八条鱼啊！长在上面了。今天八九十斤鱼应该是有了。因为现在冬季到了这段时间，鱼都比较肥，看起来那样子其实是很肥的、很重的啊，很压秤的。看这条鱼，这条白鲢啊，看这个，有点慢手嘛，看这个节奏啊，那个还，看这条鱼。看来了吗？来了。哎呀，你看这树上那边也绑了很多鱼。今天渔民大哥收获还蛮不错的啊，今天渔民大哥心情很愉悦啊。好了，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啊，感谢大家支持。嗨，朋友们，大家早上好，现在是早上的8点钟啊，我们今天选择白天收网啊。
了。现在天气冷了，那个鱼都不活动了。收到600米的渔网，一条鱼都没搞到。渔民大哥说明天来收。渔民大哥还搞了几十斤呢。嗯，朋友们肯定会好奇，今天为什么渔民大哥换船了啊？你看那边，他那个船停那边了，他那个渔网卡在下面石头上面了，用船拖了拖不动。干两条船吧，搞了两艘船都拖都没拖动啊。这是十多斤一条条的，看到没有？鱼都很肥啊。一下这边的，哦，对，是从底开始收哦。看一下，红桥，看到没有？下面还有一条白的，钓的红桥。点火，火起来，你看没有？那挖，那。你好的，咱们玩。玩门口嘛，两个不加。嗯。好了。好的啊。嗯，猜到啊。也不打一条啊。别忘了，干几条。你先跟我来干了嘛，一条两条嘛。断一条。哇，发财。下面好多条，下面。又是一条啊。我去啊，搞到了。不动啊，看一下，都是你们打鼓的哦。送啊，不来送的呢，哪来送？敲木的敲嘴哦，还有一条敲嘴哦，这排几条？我这是拆到啊。拆到的，还有吧？不是4条吗？3条，连中3条。没有，那应该没上万多条。看，翘嘴啊！总来这家。好，今天那今天定金了。幺零来，屁！进了进了啊！这家伙逼逼的这种，大头站得到。你们大哥又送货了啊！看下面，在哪来着？啊，来，你好。啊。哪门哥？啊，大佬，门口嘛。啊。嘿嘿。嗯。干一个鸟吧。啊，钓了2万钱。别动。干回去了啊。好。还动什么啊？哎，配合一点，配合一点。那抓鱼子，鱼子。不行了，坐坐。隔壁的啊，鱼。哎呦，爆屏了，过来。好，这才是爆货啊！摆好了啊。这么多吧？就打不了，你先搞起来啦。这个来了大浪的话，这鱼是备受摧残啊。因为大哥是满月的心情啊。你看这个，整整齐齐的，这个看到没？这样子开，好家伙嘛！嗯，整整齐齐的。四五六六条，然后这里有几条？6条，然后这里是，中间2条吧。八条鱼，都上面了。今天80-90斤鱼应该是有的，因为现在冬季到这段时间鱼都比较肥，看起来那样子其实是很肥的，很重的啊，很压秤的。嗯，看这条鱼，这条白鲢啊，
盘子里。有种松开手啊！看是不是钓着了？哎，看这条鱼，看，来了吗？哪里？哎呀，你看这树上那边也绑了很多鱼。今天渔民大哥收获还蛮不错的啊，今天渔民大哥心情很愉悦啊。好了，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啊，感谢大家支持啊。朋友们大家好，今天又来这个水潭钓鱼啊，上次带的鱼竿太短了，今天我们带的是4米左右的鱼竿啊，应该够长了。这边的话那个鱼都躲到这边这个角落里面去了，因为我那个钓鱼竿再长也不用那么长，丢不到对面那个角落，对面那个角落里面很多鱼的。我们准备开钓了啊。大了，不要说这么咬口，怎么这么猛啊？这好像可以的。哇，这里大，这里大！哇，你看，哇，这里啊，这里这么大，可以啊。这么大一条。挺不错的，这实际上是扎堆上网，就是扎堆上钩啊。这是条螃蟹。
我们看一下，看一下这是今天的鱼货啊，一斤多肯定是有。基本上以石斑为主了。这个鱼全部都活着，有一斤多，今天收获还蛮不错的啊。好了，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喜欢大家喜欢，谢谢大家支持。现在帮渔民老哥提一下这个啊，这个是胡子鲢。没地价，三千半左右吧，估计。不是好的早餐，谁干来的？我还是谁干来的？干的亲戚。啊，干人家。干的亲戚。哦，这东西你啊，我干。啊，俺一张的骨骨又怪的，晓得吧？啊，骨头不。我都给你不吃鱼了，你呗，我说的想帮他。哎，你把单杠上去了是吧？你把杠上去，我坐到单杠上了，坐的不是年轻人。想起来了，得了虎的干。七斤二两，七斤。嗯，七斤二两。七斤二两，七斤七十块钱。有点大。晚上我喝不完。姐，你没得票，装不进去。我也不好说。喂，这样难题，这是三年。我那的阿不干，干不干？干的啥子玩？哎，你帮他干。哈哈哈哈哈。年元，年元，干掉。三十万，元的三十五万。啊？啊！呀，这家伙，我干鱼都没不晓得的。为武冈话不对劲啊！武冈的，你不想？过节你就要跟他干，原来三十五，我底下是买不起的三十。哦，你也是准。这个江鲢啊，看来这里面卖，我们看一下去。这个东西就甩在外面了。因为这个江鲢的话，它这个东西本来就比较贵，和桂鱼差不多，三十一斤啊。现成的话，三十五一斤。鱼啊，麻鸡的哦。年月。25你三娘，你玩你娘！要，快点！哎呦，爹，你把我搞来，就给你三娘。怕死？五十五，五十五。五十五，免的，五十五。五十五，谁？哈哈哈哈哈哈！你别搞，都。啊，不了，不来了，你干嘛？你不来？不来，你不要打架，打架。现在渔民老伯卖完了啊，先换个位置啊。现在在这大货子上，我坐在一把，头上一货子终于在那，我在瞧呢。我就拿根竹竿。现在、啊。这确实挺聪明的方法。那个手袋皮带都拿不动，饭方也拿。这会儿再用三个甩，还挺冷的，暖气啊。你是在聊吗？我带了的，我。
他不是他一下子这个多分都没考了干二十万你也没问题啊我不是啊好了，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希望大家喜欢啊！现在去放第一块网，天气挺不错的，但是像这种天气的话，可能捕鱼的话，鱼获不是很好。放好了，我们就开始了。不算不的，追过去，追过去，好多弹子给我看一下。先绑一个信号灯啊，因为晚上有船过来过去，必须得有信号灯，要不然那个。船会缠到这个渔网上面的。对面那边也在放网，基本上从这边过去，基本上都是放的是南江网，从这一头到那一头。现在去放下一块网，刚刚那块网放完了啊。看第二块网。放完了啊！大家看一下，这个渔网被这个水流拉直了，下面的江流是特别特别急的。现在把渔网中间固定一个锚，就这个东西，这个，因为下面江流是特别急的，必须得把这个渔网拉住。这样子拉的话是很危险的，手容易拉伤的。拉起来，你们大哥习惯受伤了。看这渔网，大家看一下，看三寸六的渔网，你看一下啊，这是三寸六的渔网啊。现在绑好啊，好，这个一丢 OK 了。好了，现在网放完了啊。解下绳子啊，开始收网了。红尾，红尾啊！红尾一条。死你不了，我放这里还来。第四条，红尾，啊，鸭嘴鞘，鸭嘴鞘啊。最后这600米网是高20米的那个高浮网啊，看今天有没有鱼获，就靠这块网了啊。终于上了一条，白鲢啊，不是那个。干地动了。白鲢啊，白鲢颜色不一样的，看到没有？
来看这是白鲢啊。嘿嘿嘿。又是一条啊。这打不来。我是要干什么是吧？这条够近啊，这条我现在不敢近拍了。这是白鲢，应该有个十斤，肯定是有的。刚以为没有十斤，这个肯定是有十斤的。收网收完了啊！打架了吗？看一下，这渔民说他搞到。那你前面就给你拍的是。我天！这渔民搞了100多斤鱼啊！前面还有一条大的。看这鱼，哇！三条的吧？三条、四条。一二三四条的，四条吧？嗯，四条的。四条鱼，五条，又加了一条。永远忙的，五条鱼。这是渔民大哥给别人带的鱼啊。满两条，渔民大哥抢了。看一下，这一条鱼都是10多斤的啊、哦！刚干鱼的没活是吧？现在要带到县城去了啊，带县城去卖了啊。是不是啊？带啥子？要干什么？一十四，十几万斤，不管20斤，十几万斤，对不对？这鱼活活的，鱼，你哪个能？我实在可以哦。这鱼还吗？今天查啊，家长。嗨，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来，这个，应该叫老爷爷了啊，有老爷爷给你来。啊，要给你领教，那我都放了三块，就放了领教。嗯，啊，就找点鱼竿啊，这个鱼竿搞得很漂亮的，嗯，鱼竿漂亮。哦，你还能再赚点钱？是啊。我先问了一下这个老爷爷，他说他腌这个鱼，咸淡刚刚好。就是因为我怕这个鱼干太咸了。这也可以啊，这是老爷爷家的鱼干啊，你看一下，挺不错的。啊，过来牛，过来牛，
还有内穿啊。哦，可以。啊，不好。可以。嗯。老爷叫我选，叫我找那些好的选。他明早不来了，我明早得晚我专门带鱼。别了，没，刚别了，我要要我要钱了，别了。咱又不能改了啊！不行不行，别，别了别了。三点不来。你是那个鸡不歪你感觉也那样啊干嘞这个行不行啊八九爷咱泡水干啥八九爷嗯老爷爷他记一下我的电话号码嗯出来门我来买点东西啊鱼干很少这边老爷爷他还晒了有很多等他等下次赶集的时候是给我送上的但是我们会联系他的不是帮你扭的啊扭的啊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啊我们现在准备回家拜拜看一下还是活哎呦还是活着嗨朋友们大家好这是刚刚在江边路亚的跳水啊现在就来这里来卖啊这鱼应该是刚刚才啊这里可以卖鱼怎么样这个地方大概怎么卖的妈你没事来赶着了吗是的爸爸好多人问啊那没有没有对七斤一两成的要不然不信的话我们先拿出来的路亚的刚掉了路亚应该知道吧你看什么行进去哥可以拿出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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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过了鱼群的甩这么远小队小队嗯你是抢的吗因为我上来的时候是我的心里话的事我也是太多了太多人看太多人看就拿不死你辛苦了哎我现在好像在看戏看戏你看我看点鱼的哦老板我看点鱼买半多块钱我今天这个是石头上的这个是七斤一两啊七斤一两的话我就150卖出去了七斤一两150卖出去了现在就看下水看能不能碰到有缘人啊因为这个刚刚还活着因为他摸的人太多了把他摸死了哎我们这条鱼后面为什么要买啊还是挺实惠的啊赚什么东西啊屁股上啊先把屁股上来我做不起来朋友们看一下赚了150啊哎朋友们那条鱼的话摆出来不买鱼啊那条鱼摆出来10分钟没的就让识货的朋友拿走了啊好东西还是挺不愁销的啊可动一下和厨房抽了地不然我要踢过来还活着啊8.55斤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来7:30了这里摆摊卖鱼啊这条鱼是8斤两个今天是那这条鱼的话心目中定价是200那里边有人要啊屌了嗯他们不是屌了他们屌了10斤妈妈不好意思对10斤觉得这屌的拿那个这个这个今天我要把它垫上。
咱俩去的人比较多，不知道别人这个摊子别人看不到是什么东西，人写的什么字，那这个字太丑了，估计别人也看不清楚。这个鱼的话有没有电脑？现在生活中这条鱼的话美女姐姐买的啊。这个月要杀，你会破鱼不啦？现在这条鱼要杀了啊！可以破个天吧，这个。就要把这个鱼去鱼鳞了啊！附近有多少人啊？啊，五十多斤。还对，都看得很清楚啊，哦，看清楚还没。慢慢的往岸这边，不是那个。站着的呢？这个是奶奶的，先拿点我跟不带拿破。看这个鱼啊，内脏都没有黑膜的。看这个鱼的内脏啊，特别特别干净，白白的。好的，到账180元啊。桥下很多米奇翘嘴啊，哇，这个运气太好了，第一次录到一条大鱼。现在叫下面的钓鱼的钓友帮我把那个鱼搞上来啊。跑的15斤的翘嘴跑了，哎，看没搞到一条大的啊，看到没有，天哪，那么大条。我刚刚是跑了两条，他们两条都搞到了。看看那条，搞得不好就跑了这个鱼。打努亚还是啥子？努亚。看到鱼，看到鱼。喊他们快去啊！等一下啊，他的鱼，啊，他不，他鱼紧，来来看一下那边。啊！我操！注意！注意！我操！那是小鱼，刚刚打上来，干水干过去。哦，就是鱼。可以，你看你的怎么办啊？我现在不急的啊。他估计中的，他哪估计中的？大虫，我是都这么大的，我操！看，三分钟。哇，你慢慢一斤的黑家小鱼嘛，他慢慢吸。可以哈，你们把搞起来啊！让你们过瘾。让你们过瘾。小心啊，拿不住。
看一下。哎呀，终于逮了，哎，开心。喂，这鱼打的重嘞。哇，这么大一条。哦，完了完了完了。那个翘嘴都跑那边去了，然后那个渔民就放了一块网，把翘嘴全部围在那里面，围在那里面了啊！我们现在钓不了了，鱼肯定出不来了，就算出来了也吓到了。钓了一条，哇，脱钩了，脱钩了，哇，脱钩。放网不行的哦，看一下啊，都戳不多哦，都羊打的哦，五条啊，看一下，看一下，一个有二十斤，看一下，看一下，这有二十斤，看一下，做的不是羊啊，打起来打起来打起来，做什么？鸭子敲的，鸭条鱼。要先撸呀撸带的，我看那个电动灯家伙，怪不得的网杆的，像白米网子啊，宽宽好多。是啊，看这家人，看这翘嘴。多少钱？真的？对。啊！这个是家伙的。这他妈又是一十多斤。大的吧？嗯。你来钓，嗯，我来钓，他要看你那个罐，哦，你要说老蔡，我看啊，这我拍个鱼，这么大条，微型的那个，超级迷你鞘，我翻你脸上了，微型的，这么大条，朋友们看一下，这是今天我钓的鞘嘴啊，钓了三条，跑了两条，哎，这是应该算作是迷你鞘了啊，有这么大一条，看一下。还是活，哎呦，还是活着，挺活的这个，哎，干掉的，活着的啊，看一下，哎，动了。乖乖，七斤一两啊，七斤一两啊，哇，搁桌上了，带一套啊，现在带回县城了啊，看一下，就这样打氧啊，带到县城去，好，现在搞好了，准备出发了。朋友们，今天又来弄氧啊。这位老哥又搞到翘嘴了，他那个 VIP 不见了，他问我再要一点，出的啊！今天和这位老哥一起钓啊，朋友们，那个鱼群都在那外面啊。现在我们把这个船要停到前面那个地方去，等一下那个鱼群要游过来了，我们把船就固定在这里。看，一般那个鱼群就在桥旁边转来转去的。朋友们看一下啊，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到，看到没有？那个翘嘴就那里，就是不过来。带了，看好大条，够小够小，那不要翻牌，翻白翻白的要，嗯，不翻白要不到它了，啊，这样子的，嗯。再翻过来的要，我翻要不到他们。你们俩是先把打一声嘛？是十二块的么的，十五块的么中啊？小的。嗯。么你咋刷的？哦，你给我拿个。刷的么不是？来，快点，一拿到搓下，好点。对啊。
戳到底下了，戳戳戳戳啊，哎呀好一下，嘿嘿嘿，好棒。你们说摸面啥么大的面的说面啥么娘的那好大，你慢点啊，你没跟他干掉那种说面啥么娘的，对，我怎么帮他你老起来不跟做细笋，去说细笋子帮做笋子不行的啊，这小鱼都跑了，搁到下，搁到下啊！有脑子吧？这是不打的啊，这的。你打的？干一口没干到。没脑子，帮我这个好了。快，我这个背了。你打的啊？你没干到，多玩一口。我觉得挺好。哎，谁在加糖啊？慢点，慢点。去抄的。嗯，别跟他了。嗯，不是。朋友们看一下这有多大啊，这是我钓的这条，可抽往抽的地，不然我也劈过来了。哎，羊打的，给你们羊打的，打线打线打破了。哎，你看这个刚挂这边边边上的，就这么养着。嗯，搞到一条，等会逮了养的都这么大，量啊，都是量啊，都是量。呀，刚刚是脱的哦。挂了点点。嗯，我几个嘛？又是一条。他们来了啊！我站在旁边，好，你好睡。哇，太好了！嗯，不行。哎，地方太好了，我干的。还是哪个地方啊？等下啊，你先喊我拿抽，抽完之后我给你拿。慢点啊。他看出来他要破了，看出来他破了。哦，这样子的，好巧好啊。要抽猛一下。啊啊啊！行行，嗯。这样翻了过后，一下切好，再过干了嘞，一下切，一下切，一下一个底啊。嗯，这样比较小些啊。小的，小的好，嗯。对吧？一口都没咬啊！我靠！哇，就这下面，咬了一口。咬了一口，咬了一口，嗯，好，好了，慢起来，跑过去了。鱼群都不靠近这边来了，越来越往外面走。呀，这位是哥哥，那位哥哥钓的啊，钓了多少？最大的话的，这抽不到羊哪的哦。第一条大，这条比较大。
他们他钓了三条，啊，他那边还有一条，就四条。嗯，我就钓到一条。这新我新手没办法，别人有经验一点。好，这个鱼就这么养着啊。我们看一下，这是今天钓的翘嘴啊，这应该是亚米级的啊，不是米级翘，应该算吧。我还没称多重的啊，你们看一下，这家和昨天差不多，还活着啊。嘴巴搞肿了，看下嘴巴肿了，看到没有？这还那个，挺好的这个鱼啊，挺大一条的，赶紧放进去，要不然好容易死的。哎呦别！8斤5两，他们搞到三条大翘嘴。刚刚和我一条船上那个大哥啊，他刚钓到一条20斤的。朋友们，这条翘嘴称了下有8斤5两多啊。今天这条比昨天那个7斤1两还是大很多的啊。现在把鱼带回县城去。好了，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希望大家喜欢，谢谢大家支持啊。